完全冇用嘅一张卡，对啊，完全没用。我望到系450票都唔想再望佢。可能佢450公啊，450公啊。他攻击力是450，他新买的好像只有800多。这张卡就收藏用吗？他画的其实很漂亮，但是感觉没有什么用。然后他的主动技是完全感觉可以不管，白读不称，感觉话说没有什么用，没有什么用。哎，算了，这一张卡还是收藏好了，大家不要生这一张卡。可能打五蜂王用嘅咧，打五蜂王用咯。可能迟啲会吸100%血啦，吸100%血，搞完啦。可能会有一些怪，有些对，有些敌人会吸你100%的血，100%太恐怖了吧？100%有可能吗？打完了跟住之后要不玩了，100%怎么玩了？所以大家这一张卡先留住，先不要管。他的主动技是完全没有用。啊，没有，就是现在没有用。然后他的对讲技能也没什么好用，他跟牛魔王是差不多，比那个牛魔王还要弱一点。所以呢，这一张卡在现在这个年代好像只可以收藏用，就看可能有些隐藏的技能吧，我不知道。好了，我们再来试一次，再用什么队去打好呢？这一次有没有队打我来喂？阿信，死亡，死亡 OK 啊。OK 喎，希望打得好耐，系啊，但是很稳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很稳？死亡队，但死亡队在第九个回合没有什么游戏感觉，排磨第九关。第九关没什么特别好处啊，因为你要需要消除五个属性，也需要的。冇咯，波比咯，一定过到噶。啊？耶，好远嘅波比啊！所以对不起，没有波比。龙死啊！龙死队，龙死队还要拼图，会不会太难啦、啊？还有五十盾呢、欸！啊哈，试一试狂魔队好不好？狂魔队，狂魔队基本上在最麻烦是第九个回合，基本上第九个回合 OK 应该就 OK 了。好了，我们试一下，现在我们用的队是狂魔队去打那个虫虫。学者的忠告。好了，我们用的是狂魔，我看一下，我是不是不应该配上这个北欧呢？我想一想，北欧好吗？还是其他比较好？看一下，还是唱歌比较好呢？好了，还是北欧了，北欧的血比较多。好了，试一下，不行再来。好的好的，有没有比较 CD 短一点的狂魔？哦，最短也是15。好啦好啦，我们可以进去狂魔队。哎，又来啊，不转出秒王队，秒王队啊，不行啦，那一队用台都不行啦，不是每一次那么好玩的。对啊，哎，史莱姆分享的那个照片，什么时候我们在香港也得说普通话呢？对啊，所以我在香港基本都说广东话的，但是我现在不在香港，所以抱歉啊。好啦，我头先话呢一关会用广东话打嘅嘛，咁我唔讲广东话打，大家可以正常发言啦吓。啊，台湾都用日语狼队，黐线！刚刚那一场我们用的是广东话去打，所以现在我们可以去用一次啊，没有，刚才是用国语，所以现在用的是广东话。OK， 咁就冇拗撬，大家各有各开心。哎呀，顶转错咗添，一分心就转错。啊，又转错。好啦，我冷静啲先。点解得翻我一个人嘅？点解大家好似唔见晒？你哋去边啊？好专心咁转紧住，可唔可以唔好咁专心啊？转紧住，我觉得唔得，好寂寞啊！好紧张啊！你知唔知我嗰度？我寂寞难耐而家，好紧张我呢度。专心咁睇紧你转，可唔可以讲嘢啊？听晒咗唔讲嘢，系哇？唔紧要啦，分享下你喺台湾嗰啲嘢咯。
听讲咩？咩台湾嘢？系咩台湾？听讲你话表现好爽啊！咩条线？基基的，爽爽的，对不对？基基的，基基的风啊！系啊！我哋而家有讲光狂魔，咪两个头尾光狂魔，中间两只叶缘已经，跟住两只光魔族咯，叶处女，叶处女。我一讲广东话少咗一堆人啊！即刻，我台湾嘅观众已经走晒，冇嘢好睇啦已经。又系老人队咩啊？我用紧狂魔喎，咩老人队啊？冇乱入喎，呢个阿生啊，又系老人队过咁样咯，冻嘅月流啦，我很想老人队好唔好？猴子直接把他秒杀。好，到第四个回合，小是都是小怪啦，小怪应该没什么特别，但是比较麻烦的是，我现在没有那个强化珠，所以我有做一次强化珠出来。我点解用翻国语嘅？喂，我啱啱发现咧，嗰、那个五熟盾咧，你系基本上系唔需要转五熟咯。为什么？做咩又有北啊？你佢得六血啫嘛，你打佢佢唔系归零啊嘛，佢归一啫嘛，你就算唔转五十都冇问题咯。系啊，系嘥气嗰个盾。咁但系你要顶得佢几下攻击咯，你唔转，咁又系，要顶得住咯。我用死亡都 OK 嘅，开一级佢咯，用死亡都 OK 嘅。吓，死亡应该叫我生仔啦，冇事啊。呢个打机频道你叫我生仔。咪黐线啊！直直播生仔，冇冇嘢啊！你哋啊，新年新年系咪傻傻地啊？大家斗你啲观众，新年喜庆啊嘛，喜庆就生仔，生仔，新年开心啊，生仔啦、啊，小人物，哇，生仔啊，生年生翻个，佢封晒我啲技，佢封咗两只山羊，点解？好啦，由于呢度系封嗰两三人关系咧，我决定开技。哇！出卡，打完啦你又，打完超级咯。烦啊！点解我每一 round 都遇到嗰只魔女强化猪？咪系咯，每一 round 都见到佢。我好似而家好似使技能一样啊！我而家好似喺度。小魔女好烦，阿丁小鱼。丁小仪，我每一关都见到佢，每次都唔好成出嚟。丁小仪，麻烦你退一退后。呢啲关广东话冇啊？好，转翻广东话，一场广东话，场国语嘛。哇，我未储技能，我大镬啦！我未储技能入去喎。我系出片出片，我唔记得储技，点算啊？嘢死嘅啫。我嘅木主未储翻好啊，有边一只最适合落嚟储技能咧？我研究下先。丁小鱼啊，强化盾，强化盾都冇见到丁小鱼啊，但系下一关我就到王咯，到小王，我研究下先，打得太快冇睇。哇！但系而家断木主啊，嗰下先劲，点解断到一个咁嘅地步？好，冇谂，先打小魔女呢只就打。木嗰只就打几多咧？呢只木啊，分唔到喎，拿住个乌蝇拍嗰只咪木啊？系啊，系啊，样衰衰咁样，光嗰只乌蝇拍嚟，咁打咗木先啊！OK， 顺利顺利啊！哦，好恐怖哦！差啲唔小心把你杀死咗。好啦，咁而家就烧啲杂猪，但系唔好烧到木猪，唔好天降木猪。哇，好危险啊！哇，但系卡心猪喎，我而家点会咁噶？
OK， 木主技能仲有两回合，应该差唔多啦。咁我而家都系要回血先，回血先。咁我而家杀唔杀佢咧？我应该可以杀佢。我而家睇下我而家边个属性嘅专武先，水、火、木、光啊，唔系有晒 ，OK。咁我只要求其。哦做攻击就得了，唔好啊！我杀佢唔死，竟然杀佢唔死，太卑鄙啦佢！睇下先，水、火、木，火可以烧多 set， 木就咁啊 ！OK， 哇，血量而家顶唔到一下喎，即系呢个回合我转错咗 GG 噶啦。哦，但系 CD 三喎，唔使惊喎，慢慢嚟都得。咁我考虑下唔开主角技，试一试转先。火、水、暗、光、木应该 OK。有冇天降？有冇？啊，有天降。我转错咗，大天降救翻我，耶、yeah! ！转漏咗声木啊，成功靠天降啊 ！Vivi 说我的普通话变烂了，怎么会变烂？我普通话非常屌啊！我教他进来，case， 能不能俾 ID 啊 Vivi 啊？咩 ID 啊 ？RC ID 可能佢唔识。好啦、啊， yeah. 现在我们到网的部分。现在到网络比较麻烦，就是因为我的那个血量不够，蹭上一波攻击，所以我要尽量把它一波带走。刚刚我没有开到那个墓主，所以现在我可以开啦。但是我要开墓主的话，不能转到上面三行啊，内三行是不是？我又开了。唔知道火狂魔队啊，未升啊火狂魔，我净系升光嘅。没有天将哎，没有天将也差太多了吧？好啦，看看我到底能不能最后一破把他带走了。我要小心转哦，这里。OK， 有没有天降？有没有？哇啊啊 ！OK OK， 没有残血，没有残血。OK， 有卡，有卡，有卡。OK OK。其实我觉得这一关没有很难啊，我觉得挺简单啊。虽然狂魔队比较 OP， Vivi， 你要走了吗？为什么看电视？不要走 ，Vivi。啊，狂魔机我没有开，对，狂魔忘记开啊 ，level up， 耶、yeah, ，level up， 有两张卡。